哎，你当初喜欢他什么呀？当初就是同学聚会嘛，他看着呆呆的，然后话也不多，但是他跟我就会多说那么一两句，然后觉得还这个男人还挺特别的，就看着他老实有安全感。哦，然后后面他就会送一些小礼物呀，玫瑰花之类的，就慢慢聊着就在一起了。哦，他现在还送你礼物吗？偶尔会吧，就是一些很小巧的礼物。哦，高兴吗？心里面还是挺开心的。啊，挺开心的不就好吗？支持他就好了，说好好去工作嘛。但是他就是不好好工作，我跟他说了好多次，叫他出去找工作，他不去，他不找，那我说我帮你找，因为他性格就是有点那种弱弱的，然后他不喜欢跟人家说话，那我说我好吧，就帮你找一个那种酒店前台的工作，然后去上班了，就是上了快半个月吧。有一次我生病，就是发烧感冒就挺严重的，他就死皮赖脸的要缠着我说我不去上班，我要在家里陪着你什么的，我就说我没事的，你去上班。你当时生病这么难受，我忍心放弃你去上班吗？我肯定要留在身边照顾你啊。但是我那个病又不是很严重的病，而且我都跟你说了我没事。那刚开始那一天我确实是挺难受的，而且你跟公司请假说陪我一天，我跟你说的好好的，后面你必须去上班，你当时怎么答应的？你说好呀，但是后面呢你非待在家里。你看其他人生病都希望有个人陪在身边照顾他，为什么我留在身边你还觉得不好呢？我就是希望你出去上班呀，因为那个工作才上几个星期，请假真的很不好。哦，你居然不感动啊，姑娘。就是他刚开始的第一天留在家里挺感动的。对，但是后面我觉得这样不好。那你那个病几天以后好的呢？就打针输液不是要输三四天吗？输三四天，我说第二天叫他去，我自己可以的。但是后面那工作现在还有吗？没有了，丢了。哦，就是因为这个。对，你不觉得后悔哈？我只想照顾他，当时也没想这么多嘛，因为工作肯定没他重要。啊，他是最重要的，是吧？对对对，反正我超级受不了他，他经常会做一些让我里外不是人的事。他上次买了一个包给我嘛，一个包，啊，就是一个很小巧的。然后那个包我还特意问了一下他，他还跟我说，哎，那个包才300块钱，人家打折我才买的。但后面一次偶尔机会跟他朋友吃饭，他朋友就说，哎，你那个包就是小孙就是5000多块钱买的包吗？我说什么5000块呀，明明就是300块嘛。而且他那个朋友眼神特别不对，他就扭头就跟那个旁边的朋友说，你看他女朋友就是一个拜金女，以后可千万不要找这种女的。我就很委屈，真的，我就超级觉得不好。因为上次的事情我跟他吵架了嘛，看到那个包觉得他会很喜欢，我就找朋友借钱买下来送给他的。好，那你为什么不跟他说是5000的包，说是300的包呢？如果跟他说实话，他肯定又会生气的，他又觉得我乱花钱。哦，那个钱还给哥们儿了吗？钱现在还了。哪来的钱还的呢？做兼职慢慢挣的呗。那就还行吧。